娘家被外公灭门，婆家被舅舅灭族，悲惨公主宇文娥英经历了什么？这里是瑞历史，订阅我，了解更多不为人知的趣味历史。中国有句俗话，最是无情帝王家。在中国古代，为了争夺皇位，兄弟父子之间反目为仇的事情很多，不过女性的命运还算可以，至少不会有性命之忧。然而有一个公主，她的命运绝对是最惨的。娘家人被自己的老爷杀光，婆家人被舅舅灭族，最后自己也未能逃脱厄运。那么这位南北朝时期最惨的公主是谁呢？宇文娥英是北周武帝宇文邕的嫡孙女，北周宣帝宇文赟的嫡女，北周敬帝宇文阐的嫡姐，生母是北周皇后大隋月平公主杨丽华。和灭门案中小孩爸妈是自由恋爱不同，宇文娥英的父母亲是封建时代最流行的包办婚姻，男方是皇帝儿子一国太子宇文赟，女方是功臣世家之女杨丽华。北周建德元年四月，14岁的宇文赟被盛年的父亲武帝宇文邕册立为皇太子。第二年八月，宇文邕为15岁的儿子宇文赟聘娶阳间13岁的嫡长女杨丽华为皇太子妃。众所周知，宇文赟就是个混球，他爹往死里打都无法让他改变。就在杨丽华嫁给宇文赟前两个月，这位混蛋太子就已经和身边的宫女朱满月弄出人命。所以13岁的杨丽华是刚进门就喜当妈，庶长子宇文衍都满月了。虽然宇文赟不待见老婆，但并不影响他行使自己身为丈夫的权利。所以大概在建德六年，17岁的杨丽华生下嫡长女宇文娥英，也是唯一的女儿。史书并没有记载宇文娥英的年龄和生年，侯格只是根据她丈夫李敏的年龄推测。爱女的杨丽华不可能给闺女找一个大龄男丈夫，必定是给闺女选择适龄的男人，所以宇文娥英大概率和李敏同龄或者小两岁，因此才说她大概生于建德六年。宣政元年六月，宇文娥英的祖父武帝宇文邕驾崩，他的混账父亲21岁的太子宇文赟即位，是为周宣帝。闰六月，宣帝册立太子妃杨丽华为皇后。宣帝的荒唐是史书概戳的，就算是有隋朝泼脏水的部分，但他的确是个肆无忌惮无法无天的主。大成元年二月，登基不久才21岁的宣帝突然心血来潮，禅位给7岁的儿子宇文衍，他自称天元皇帝，以杨丽华为天元皇后，又封宇文阐的生母朱满月为天元帝后。同年七月，花样百出的宣帝又改朱满月为天皇后，立德妃陈月仪为天左皇后，贵妃元乐上为天右皇后。到了大象二年二月，又给四位皇后都加上大字，都是大皇后。同年三月，改陈月仪为天中大皇后，又立长贵妃尉迟樊迟为天左大皇后。宇文娥英的亲爹就是如此的荒唐，还好他妈杨丽华是个性格温婉的女人，和后宫妃尉关系都不错，堪称妻妾互敬的典范。宣帝却对杨丽华百般不顺眼，不管他怎么折腾，杨丽华都进退有度，辞色不挠。宣帝觉得这个老婆太无趣，要赐死杨丽华。杨丽华的母亲独孤伽罗听说后冒死求情，叩头时把额角都撞出血来，宣帝才大发慈悲放过杨丽华，宇文娥英才避免失去母亲的厄运。大象二年五月，宣帝驾崩，年仅22岁。天元大皇后杨丽华被庶子皇帝宇文阐尊为皇太后，居住在洪圣宫。皇帝生母天大皇后朱满月被尊为帝太后，其他三位大皇后都出家为尼去了。神经病一样的爹死去，朝廷大权全盘落入宇文娥英的亲亲外祖父杨坚手中。或许他和母亲杨丽华一样，觉得可以松一口气，过上舒心的日子。但这娘俩不知道，外祖父的野心也在滋长。等到杨坚干净利索地清洗诛杀宇文氏皇族时，杨丽华终于意识到亲爹的野心，他要霸占夫家的江山。面对如此境况，杨丽华除了愤愤不平以外，并没有扭转局势的办法。于是乎，宇文氏的男丁血亲基本被杨坚消灭完后，大周朝就变成杨家的大隋，是为大鼎元年二月。外孙子宇文阐禅位给外祖父杨坚，改元开皇。五月，宇文阐被便衣外祖父害死。身为亡国余孽的宇文娥英，此时就像岳父杀女婿灭门案中的那个孩子，男性亲属都被外祖父杀光光了，自己家的家产也被外祖父霸占，自己的亲妈除了愤懑是一点办法都没有。好在外祖父对闺女还有愧疚之心，再说外孙女宇文娥英又不是男丁，当小猫小狗一样养着，也显得自己宽宏大度，因此
周朝的公主宇文娥英在隋朝还是度过一段平静生活。开皇六年，宇文娥英26岁的母亲杨丽华被外祖父杨坚封为乐平公主，杨坚想让闺女改嫁，杨丽华誓死不从，杨坚只好作罢。大概就是这个时候，杨丽华准备给闺女调个女婿，杨坚为了讨好女儿，也为了显摆，选了一批士林贵胄子弟召集到洪圣宫，很阔气的让公主女儿随便挑。杨丽华坐在帷帐里，每天都要相看百十个青年才俊，不但提问文采，还考察武艺。在众多贵胄子中，杨丽华选中年轻的李敏。李敏字树生，小名猴，是周隋开国功臣李牧的侄孙。父亲幽州总管李崇战死沙场，就被杨坚收养，在宫中生活很长时间，稍微长大点就袭爵广宗献公，起家左牵牛背身。出身贵胄的李敏长相帅气，精通骑射，歌舞管弦无不精通，是个文武双全还会玩乐的帅小伙，所以被杨丽华相中，把李敏许配给宇文娥英。就这样，宇文娥英就成为李家妇，在李敏娶了前朝公主当朝皇帝外孙女后，备受柱国，以本官素位。开皇二十年，宇文娥英生下女儿李敬训，就是那个著名的李小孩。这一年宇文娥英大约24岁。史书没有记载她是否生儿子，但李敬训墓志记载她是李敏的第四女。如果李敏没有纳妾的话，那宇文娥英可能生了四个女儿。不过从李敬训墓志看，她的外祖母杨丽华非常宠爱她，却没有涉及到前面三个姐姐，所以很可能李敏的四个闺女中只有李敬训是宇文娥英生的，所以才备受杨丽华的重视。大业四年六月初一，9岁的李敬训夭折，12月22葬于京兆长安县休祥里面万善道场之内。在丧女之痛后不久，大业五年，宇文娥英再次遭遇丧母之痛。疼爱她的母亲随同杨帝巡行的杨丽华在河西病死，年仅49岁。临终之际的杨丽华仍然不放心独生女儿宇文娥英，特意给二弟杨帝留下遗言，要把自己的汤沐邑留给女婿李敏。但随着慈爱的母亲杨丽华的逝去，厄运终于还是降临到宇文娥英头上。李敏有个堂叔叫李浑，是李牧第十个儿子，他是个野心勃勃的家伙，贪图父亲的爵位，就让侄子李善衡害死袭爵的侄子李云，又许诺每年奉上封的财富的一半，委托大舅子宇文述为他走关系继承父亲的爵位。宇文述还真帮他搞定爵位的事，结果李浑这次继承爵位后，把许诺给大舅子的好处给忘记了，一次都没给过，引起宇文述的愤恨，郎舅两人就此决裂。大业十年，杨帝又一次东征，派外甥女婿将作监李敏在黎阳督运。这时候李敏的小名猴被爆出来，引起杨帝杨广的猜忌。爆出小名为何就引起杨帝的猜忌呢？话说当初还是文帝杨坚在位时，他曾梦到洪水淹没都城，因此迁都大兴。到了杨帝东征时，有个叫安茄陀的方士告诉他，李氏当为天子，并劝杨帝进诛海内反李姓者。可巧李敏的小名红儿就被爆出来，结合老父亲的梦和方士的话，杨帝自然怀疑李敏明英图谶，是那个会当天子的李氏，因此就特意提点李敏，暗示他自我了断。接到皇帝暗示的李敏如五雷轰顶，他非常惧怕的回家和堂叔李浑、堂兄李善衡闭门私语。这时又被宇文述知道，趁机落井下石，一边在杨帝面前给李浑上眼药，又派虎贲郎将河东裴惠基上表诬告李浑谋反。大业十一年五月，大怒的杨帝把李浑、李敏、李善衡等人全家下狱，命尚书左丞袁文都、御史大夫裴蕴审理这个谋反案。宇文娥英就这样被丈夫牵连下狱，一家子蹲了大牢。案子审理几天后，都没有找到证明李家谋反的证据，袁文都等人就据实奏报。但凶残的杨帝杀心已经起来，宁可错杀一千不可放过一个，又派心狠手辣的宇文述去处理此案。宇文述当然知道妹夫一家没有谋反，但他就是要置李浑于死地，决定从宇文娥英下手，就亲自来到监牢，把宇文娥英召出来，推心置腹地忽悠他：夫人，你是陛下的外甥，何患找不到贤良的丈夫，李浑、李敏明英图谶，陛下肯定要杀他们，他们的命是谁也救不了的，夫人这时候就应当保全自己，不要把自己也陷进去啊！如果你听我的话行事，我绝对能保你平安。宇文娥英表示自己不知道该怎么做，
宇文述就向他口述自己编造的李家谋反计划，让宇文娥英亲手写成奏书，再由宇文述呈给杨帝，大事已定。杨帝看了宇文娥英所谓的密奏，就下诏诛杀李浑、黎民等宗族32人，其余不论老少全部流放岭外。39岁的李敏就这样稀里糊涂被杀了，而那个在丈夫遇害出过力的宇文娥英也并没有保全自己，就在数月后就被他自己亲舅舅杨帝赐毒酒斩草除根了。宇文娥英的悲剧结局其实终究是无法逃避的。一来，宇文娥英是北周公主，身上留有宇文家血脉，对于隋朝皇室来说这是一个尴尬的存在，尤其是在杨坚和杨丽华死后，宇文娥英的存在仿佛在提醒隋朝皇室自己当初是如何得到的江山。二来，宇文娥英的眼界和能力自小的生活环境和家庭变故养成了他软弱平庸的性格，且并不具备政治眼光和眼界，因此在面对变故时他无法及时做出补救挽救局面，最终注定了这个悲剧的结果。宇文娥英是一个苦命的女人，虽然贵为北周公主，却有一个不靠谱的老爹宇文赟败光了家业，搞得国破人亡。宇文娥英成家后本以为能过上平静优渥的生活，却遇上个猜忌成性的舅舅杨广，最终又落得个家破人亡。生于古代皇室是幸运也是不幸，皇室生活是天堂也是地狱。